这回风台也伫台南造成损害，亲像北门将军沿海正洋棚龟啊，这布棚设备拢互风险甲歹去。另外，这安南安平沿海的河边拢互风险到这海岸顶啊。渔民表示讲，这渔会要甲渔业署争取讲，这河边看讲敢会当放到渔港内面。不过，这渔业署是无同意，才变做安尼事。 油棚外农民打正知影落去，乡内白布棚和风太贵的性格密密茂茂。嘛有一礼拜准备通收成的农民，和吞大家损失惨重。这回北门将军沿海测到10级以上的强阵风，地主一农民的器具拢害去。农民无奈讲三道梨无一解啊，这回共款佮走闪袂去，互因尾口无目屎。无拢歹啊啦，话拢拍甲拢无去啊！内面的仔仔你也看呢吼，内面拢拍甲洋土土啊！啊，因为迄铁啊拢扁去啊。 所以，逐区都拢安尼。迄回南风足恐怖，原地早起无倒的布棚啊、设备啊、梯啊，拢凹长。这风若口落哦，叶会连去，嘿啊，你啊布棚迄个口伊，啊规仔顶迄个口长伊。养殖渔业共款受到影响，安平渔港岛的华顶有大量的废竹仔，全拢是互风影吹歹去的鹅坪。风台期间，本来渔会有向渔业署争取，毋通通互鹅坪入安平渔港闪风雨，所以因为考量安全性，互渔业署拒绝。市民即期当时就发布海上警报，船只根本就无法度出击，哪有这款记录？李波都去讲，它这些科棚在外海造成很大的科农的损失。第二点就是要。 造成海岸线的这个竹子一大堆，整理起来又花很多钱。你看现在现场就一片混乱了啊！我想渔业署的长官真的要负责任啊，好好的检讨。渔业署表示因为我们的渔港是在渔船的停泊，还有一些航行的安全使用所以他不同意这些科棚来进来这边渔港。风台扫来，济人的心血拢乌有去。油棚龟是连续2档收成拢真歹，因为鹅坪农民讲上少损失200万，顺利抢救回来的鹅仔卖相嘛真歹，这互看天食饭的农渔民实在是真无奈。记者从台南采访报道。